想过去就要先闯关，不过也可以给红包贿赂我们哦。闯关就闯关，谁怕谁？来啊，来啊！拿去。对啊。用身上的零钱凑满1314，代表浩南哥爱吴老师一生一世。怎么可能？我们几个凑得出来1314啦？我疯了。还是，我们可以用6000元钞票代替同伴吗？不行，规则就是规则，安妮会赖。去银行换了1000个。王浩南，你要撑住，家里还在等你。知道还有这一招，厉害吧？喂，两个，规则说要用铜板，你们为什么不换50元？为什么不换50元铜板？对啊，为什么？为什么？而且换这个又很重。你们知道为什么？谁知道啊？喂，嘉佑哥，啊，有，给伴娘的红包我已经准备好了。再换一次，给你们了。喝得越快，代表浩南哥对吴老师的爱越长久。加油，多确实哦。哎，不要偷懒。哎，小鞠。要不要整衣服？齐家宝，齐家宝在干嘛？我喝完了，我喝完了。OK， 你们都喝完了。哎，大家都很棒哦。不过，小胖，刚刚没有做。是要请大家待会一起乔座。正风力，正风力。干嘛？坐，自己坐。啊，快坐。正风力。啊，我不行，我不行。坐，坐，反光自由。跳得越好，代表浩南哥对吴老师的爱越炙热。我变得。超伤我的眼的，没过。啊？又没过？哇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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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何？小朋友，你们玩太久了，时间差不多了。哎，准校长嘞？准校长。快！浩南哥，浩南哥，在路上！在路上，快！浩南哥，行李箱。
真的遇到什么危险，然后就这样走了，你千万不要像 Grace 姐一样在那边等，守着守着，青春都没了。佩佩，是你说过要永远陪在我身边的，你不可以骗我，你不可以丢下我，你不可以丢下我。 你跑去哪了？打给你都不起，还问你怎么了？啊！快跑！跑！天哪！来不及！ 救护车，救护车马上就来了！救护车！只是你真的是我长这么大以来伤我最深的人。我确定，我要跟佳丽在一起，我要和她一起照顾妈一辈子。 不要睡着，我拜托你，你不要丢下我。我好难，我爱你，佳丽，我也爱你。 就全盘推翻，难道这是我们所谓的爱？改变现在，我们才有未来，未来才有光彩，因为我们有爱牵绊。
嗨，浩南叔，你知道吗？这堂课考完后，我们就正式结束高二的生活，准备迎接暑假的来临。你能想象吗？我们第二次段考居然考赢了高二甲班哎！大家都说这是要送给你的礼物，可惜的是，你已经永远看不到了。不过你放心，我们都记得你说过的话。所以各位同学，不管你们未来遇到什么样的挫折跟困难，都千万不要灰心丧志。一二三，一二三，团结努力，团结努力，荣誉第一，荣誉第一，高二一班，高二一班，所向无敌，所向无敌，认同迎着光，一定要乐观勇敢的面对每一天，知道吗？我们知道，而且我们一定会做到。夏天来了，高三生活也即将要开始了。浩南叔，再见了。就像是一场梦一样，我们在毫无防备的状况下送走了浩南叔，我们度过了这个充满担忧与伤感的暑假，接着我们就该面临人生的第一个大挑战了。你在想什么？没有啊，就发呆。Hello， 吓死人了！阿明啊，你一直看着窗外，是不是在等我来呀？哎，你想太多，就单纯在发呆而已。他今天一直这样吗？阿明宝贝啊，我们已经快一个暑假没见了，难道现在看到我没有一丝丝的兴奋吗？开学不就天天见面了吗？嗯，而且高三开始要住宿了，之后每天都会腻在一起，总该让我享受一下最后的私人空间吧。齐家宝，你今天是不是骑车来啊？我刚好像听到声音哎。啊，对啊，差点就忘记这次来的主要目的。什么目的啊？你们两个难道忘记浩南哥承诺过带我们大家去海边玩吗？这件事情不能爽约吧？啊？